今天我们一起聚集在这边，我们一起站起来，来敬拜我们的上帝，好吗？来，我们一起站起来，也将你的双手借给我们。家庭上、课业上，无论经过什么样的问题，主要都知道，我都
知道你与我同在，你必在沙漠中开江河，在旷野开道路。主啊，主啊，你是我们的避难所，你是我们的力量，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。我要摆在你面前，摆在你面前完全的交托，完全的交托一起说。感谢赞美主，哈利路亚，感谢赞美主。平安，并在基督耶稣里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。